么敲门呢？真是赵信信。敲一遍就行了，谁还能听不见呢？屋里要是没人呢，你敲一百遍也白搭，这本作罢。不过今儿个你坐着不方便，站一会儿也行，实在累得慌就到里屋床上趴一会儿。你怎么知道我不方便？这不明摆着吗？跟人打架了不是？屁股上叫人踹了不止一脚，走路都迈不开腿了吧？根本没打架，全是我爸揍的。他揍得那么狠，干嘛呢？拿不出气呗。别难受，说给哥们儿听听。咱们就这么一个儿子，你一点也不关心，跟你说多少遍了，你就是不吭声。欣欣昨儿就嚷嚷着肚子疼，可你非让他上学去。今儿你空着，总该陪他上医院瞧瞧去了吧？说你呢。欣欣说了，他肚子里没虫子了。你真是糊涂虫，什么都信孩子的。哎，跟你说不清，反正欣欣现在挺好的。反正你今儿得陪他上医院。宁可跟明白人打一架，不跟糊涂人说半句话。哼，你不做作业在这儿干嘛？我站住啊。嗯，你刚才笑什么？我没笑啊。我明明看见你笑了。没笑，你溜什么？我没溜也没笑。你让我妈欺负得可怜巴巴的，我还笑什么？爸爸不讲理，挨了骂，拿我出气。走，找他算账去。走啊，先揍他一顿给你出出气，然后再跟他评理。您打不过他。什么？瞧瞧这块儿，刺青亮极的。嗨，您没见过我爸呀。他比您高出一个头，肩膀有您两个宽，胳膊呀比您四条粗。你瞎吹牛吧，他有那么大个子吗？不吹牛，吹牛是小狗。哦，这么说还得另想个法。要不这么着，告诉你妈，让你妈整治他。那不行，我可不乐意让他们再吵架。那就没辙了，反正是自己的爸爸打的，忍着点吧。嗯，打是疼，骂是爱。什么？那我也这么疼爱他行不？你不忍行吗？连我都打不过他。打不过他也得想点别的辙呀，不能就这样忍了。哎，其实啊，我也讨厌那个忍字，老让刀刃对着心，谁受得了啊。哎，来，坐下歇歇。哎，咱们想点别的辙。哎，不疼了。哎，你爸爸有没有小时候的照片？有啊，我妈前两天刚拿给我看来着。我是说六七岁时候照的。有啊，推着辆三轮小童车，呆头呆脑的。好，就是他。嗯，你把照片啊用水泡上。你们想淹死我爸呀？
胡扯了。淹死干什么呀？用水一泡啊，那孩子就会从照片上下来，你揍他一顿，出出气不就得了？揍一个六七岁的孩子？嗨，那不是你爸爸吗？不用这法可真没辙了。要是把我爸的宝贝照片给泡坏了，我又得挨一顿揍了。哪能呢？这可不是你们家的自来水，拿着吧，小伙子，放心干吧。怪老头什么时候让你失望过？嗯，星星，嗯，上哪儿了？没上哪儿啊。嗯，藏着什么？藏着一个汽水瓶。又搞什么鬼了？装的啥？装着自来水，不信您闻闻。得了得了，快回屋练字儿去。星星，啊，干嘛？我的那本钓鱼十八法呢？真见鬼，哪儿去了？星星，你拿了没有？我没拿，我还不知道你有那本书呢。我爱干什么就干什么，你管不着。我没说要管你啊。得得，瞧我的屋子不赖吧。嗯，真带劲儿，你有自己的屋子。我跟我爸我妈我姐都挤在一间屋子里。嗯，我姐呢老嫌我的脚臭，老骂我。活该，他还应该揍你。我找不到爸爸才上这儿来的。刚才我们在王府井照相来着。什么？王府井照相？是啊，我们还租了一辆小童车呢。咦，车呢？嗯，车没有了，照相馆要我们赔的。别慌，我跟你闹着玩呢。嗯，车在屋里呢。在哪儿啊？你闭上眼睛。嗯，嘿，快起来瞧瞧。哈，在这儿呢。嗯，给你骑骑。骑这玩意儿？你当我是叫人的娃娃呀？我没这意思。哎，你知道我现在在玩啥？嗯，这叫滑板，见过吗？没有。看好了。哎哎，星星，哎呦，哎，快完成今天的作业，等会儿我要检查的。爸爸，知道了。你想玩不？嗯，现在不行。你先得老实的告诉我，你爸揍不揍你？嗯，说呀，揍不揍你？揍。没听清，大
大声点，揍！再大声点，揍！揍谁？揍我！喂，别哭了。泡泡糖，接着。再使点劲儿，哎，真笨！我爸爸也说我笨。不过吹泡泡糖嘛，多练练准行。那好，再给你一块。哈哈，你小子不傻呀，先承认自己笨。再骗块泡泡糖，对不起，不给了。哼，说话不算数，是小狗，是小狗，你敢骂我？哼，你给我滚！你干嘛？我今天教训你！啊！我见鬼了，一下子就疼起来了，哎呦，哎呦！哎，爸爸你怎么了？爸爸你怎么了？爸爸，我给你找药去。哎呦，疼死我了！哎呦，欣欣你快点呀！哎呦，疼死我了！哎呦，快点呀！哎呦，要治头疼和胃疼的，没有治屁股疼的。哎，要不抹点腰疼水也许管用。你胡扯！哎呦！我去找妈妈回来。哎呦！一定是怪老头在捣鬼。再来一下！啊！嘿！哎呦！住手！嘿！别打了！我说哥们，你不想出气了啊？这不合适，我得去看看我爸。欣欣，哎，我正去找妈妈呢。别去找了，我这会儿不疼了。快做作业去吧。好嘞。看来我怪老头是狗拿耗子多管闲事。不，可我爸的屁股也疼得够呛。那怪我呀，那是他自己打的。是您让那小孩拿尺的。糟糕，那小孩不见了。
真笨，跟上。哎，你在外面神气个什么劲儿啊？又没大没小了，看来我还得走。哎，你上哪儿？你管不着。你听我说，你慌什么？您得回那儿去。我知道我得回那张纸上去，要不所有的事情都要乱七八糟。是啊，我有两个爸爸，那不乱套了。哼，您真聪明，您能自个儿回到那张纸上去吗？那还有问？太棒了，您回去试试，我瞧瞧。你小子听着，爸爸就是爸爸，不管你多大我多小，你说今天是怎么对待你爸爸的？我好凶了你干什么？你说我管不着，我说我姐骂我，你说她应该揍我，你说了没有？你还欺负我，拿我寻开心啊？你硬说我骗你的泡泡糖有这事吗？你是有泡泡糖来着？什么？你今天揍了我还敢顶嘴？我非教训你不可！嘿！哎呀！嘿！我告诉你，爸爸就是爸爸，你懂了吗？爸爸就是爸爸！害得我挨了一顿揍。我这不来了，要不你有那么自在？哼，我的胳膊比你粗，拳头也比你大，完全可以再跟你比试比试。他不管怎么说，他也是你爸爸呀。你说的倒也是，爸爸就是爸爸。嘿嘿。